直播间分享到群里去。这个。第二个。Hello， 家人们，大家早上好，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啊，欢迎来到三娘的直播间。早上好啊，家人们。 咱们新粉的话，榜上做一做啊；老粉榜上做一做。新粉的话，咱们点点关注，转发一下咱们这个，分享一下直播间啊，各位姐们，咱们能分享直播间的，分享一下直播间啊。刚开播，刚上线，刚刚打开我们的直播间，欢迎哥，欢迎姐啊，欢迎全国的老铁，不怕土，不怕雷，就怕直播间招待不到位啊。咱们好久不见啊，一日不见如隔三秋啊，一晚上不见咱们如隔三个秋啊，是不是，家人们？ 可不可以听到啊，哥姐们？能不能听到啊？能听到的来，咱们扣个小一，行不行，哥姐们？咱们如果说能听到我说话的话，咱们扣个小一啊，行不行？谢谢家人们啊，感谢家人们啊。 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啊，欢迎来到三娘的直播间，早上好啊，家人们！你们干嘛都不跟我说早上好啊？现在是因为现在还是晚上吗？你们都不跟我说早上好啊？天天都开心，事业都顺心，永远有花不完的大美金。谢谢哥哥啊，感谢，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，欢迎来到三娘的直播间，感谢家人们的点赞哦，谢谢。咱们没有点赞的，咱们先点点赞赞啊，赞赞走一走，活到99，礼物刷刷活到180，拿出咱们的金手掌，拿出咱们的银手掌，一起来跟着我一起点啊，喜欢哪里点哪里啊，家人们。谢谢创业哥，哥不要送了哥。 感谢哥哥，咱们一起对着屏幕点点赞啊，哥姐们！你不点赞，我不点赞，我的直播谁来看？你不分享，我不分享，我的直播谁来分享？是不是？哎呀妈呀，矿业哥，谢谢谢谢谢谢，感谢咱们矿业哥啊，感谢咱们矿业哥送的人气票票啊，谢谢。 咱们给我点赞啊！咱们先给我点赞，谢谢矿业哥的关注，谢谢咱们矿业哥，谢谢哥哥，感谢家人们。咱们把人往上面走一走啊，哥姐妹！皇天不负有心人，终于遇见我矿神，矿神出手真阔气，一看就是实力派。谢谢我的矿业哥啊！ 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啊！欢迎来到三娘的直播间。咱们有喜欢三娘的，给三娘点点关注啊！家里木头，那你要不要给我弄点木头来呀，小资？要不要给我弄点木头？我这里的木头真的要弄完了，知道吧？哎呀，谢谢我矿业哥，必须要给你比个心。 是不是？感谢家人们，感谢。好，拜拜。我来了，家人们。谢谢，谢谢家人们送的小心心啊，谢谢，感谢家人们啊。 妈呀，差点给我这个木头都走搬家了，知道吧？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家人！哎呀，我的矿业哥，害羞。
感谢我匡业哥，感谢你送的这个亲吻，祝我哥哥开的那是法拉利，副驾坐的是小蜜啊，身价超过几个亿，造着三娘真霸气啊！感谢我的榜一大哥啊，谢谢我的榜一，谢谢我的匡业。家人们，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哥哥姐姐，叔叔阿姨们啊，欢迎来到三娘的直播间啊！咱们有喜欢三娘的给三娘点点关注，能分享直播间的给三娘分享一下直播间啊！三娘来自贵州省铜仁市德江县化河古村，咱们古村不到，三娘创造神话啊，是不是？哎呀，一起对着我的屏幕搓一搓，拿出你们的金手掌，拿出你们的银手掌，来跟着咱们一起搓一搓啊！是哪个嘛？是哪个闪亮登场啊？还是不是？你们才是男的，真的是服了，你们才是女的，看不清啊！我是男的还是女的？一天。能不能给我打出来？我是女的还是男的？家人们，拿出你们那个火眼金睛，知道吗？小心心啊！谢谢矿业哥，哥，你第一次来我直播间，你就给我整这个亲吻啊！谢谢我的哥啊！男的，我怕不是你们那些眼神的问题，真的是，是不是啊？你们我是男的，咱直播间的都是我的，都是咱们女孩子哦。你问这个话等于白问，知道吧？你问我锯得断还是锯不断，那你肯定就是，我肯定就是分分钟就给他锯断，知道吧？岁月静好，咋的？你是羡慕我还是干啥呀？还是我，作秀你？